哦，侯爷，我。 娘，放心，娘来了。见过大姐。一眨眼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原来跟在我身后的小丫头，都长成亭亭玉立的大姑娘了。大姐，这是我在慈安寺特地为你祈求的平安符，有了它，你一定能够早日康复的。 帝善良，都快起来！都多大的人了，怎么还跟以前一样动不动就哭啊？二娘有心了，是十一妹吧？十一娘见过大姐。 我们都有多少年没见了？果真是女大十八变，越来越俊俏了。陶妈妈，姐姐也不知道你们喜欢什么，想着手上还有三块玉佩，能够拿得出手，就叫人找了出来。你们一人一块。 谢谢大姐，去挑吧。快挑挑吧，这可是你们大姐的一片心意。五妹，要不你先挑吧。还是二姐先挑。那我就却之不恭了。 喜上眉梢，好兆头。你们也挑吧。五妹，你挑的是什么？ 我是吉祥如意，那十一妹一定是多子多福啦。多子多福，真是好福气。谢谢大姐，我很喜欢。多谢大姐。你们喜欢就好。你们都退下吧，我和你们大姐还有一些梯级话要说。是。 你觉得如何？二娘怕是已经知道我想找人照顾忠哥，猜到我并不想此人多子多福，示意才会有那样的举动。不过都是些小聪明，倒是这十一娘，我一时半会儿还看不明白，再看看吧。 五姐，大姐这病，其实我早就知道大姐身子不好，只是今日一瞧啊，比我想象的更为严重。也不知是何乘客顾及，竟让姐姐受累如此。你不要太过担心了，徐府一定会找最好的大夫。 倒是这二姐今日有些奇怪，凭着她那出主真高的性子，怎么就挑了那块喜上眉梢的玉佩？是我的吉祥如意不好，
还是多子多福不好呀？多子多福。侯爷，刘勇并未返回东南，看起来倒像是……他是否进京？虽无确凿证据，但是种种迹象表明他正在赶往京师。侯爷是怎么知道的？朝中若无人勾结海盗，江淮和刘勇如何从我大营中逃脱？既然刘勇没有去东南，那自然是想要进京求助。那属下便在九门埋伏人手，待他一出现就将他擒获。与其打草惊蛇，不如顺藤摸瓜。侯爷，莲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侯爷，那属下就先行告退了。侯爷，我去准备灌树的东西。莲房，客人们都已经到花厅了，你是不是走错路了？我叫下人把你领回去。多谢侯爷关心，莲房并未走错路。莲房听姨母说，院子里的杏花开得正好，便想来感受一下红杏枝头春意闹的盛景。那我不打扰你雅兴。哦，侯爷，我……没什么。不好意思，侯爷，是莲房冒失了。我还有事，失陪。好不容易求来的平安符，竟然忘记给他了。那是不是姐夫啊？能在永平侯府拜叫侯爷的，也只有姐夫了吧？他不是只有两房妾室吗？那这个投怀送抱的姑娘会是谁啊？哼，发妻卧病在床，做丈夫的却与旁的女子卿卿我我，看来这永平侯也并非清正之人。